为什么中国人总是沉迷于窝里斗？为什么中国人总是在自大和自卑两个极端之间徘徊？为什么要直面丑陋的中国人？为什么博洋敢在80年代就公开提出这样刺耳的题目？为什么我们需要成为一个好的鉴赏家？今天我们继续读《丑陋的中国人》这本书。在今天的读书章节中，有以上问题的答案。如果我们不敢照镜子，就永远看不到自己真正的样子。今天我们读到的是《丑陋的中国人》这个章节。想听更多的内容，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读完这本书之后，我还会就解读中国文化这个专题，去分享更多相关的书籍。我们共同查杀掉自己头脑中的中国文化病毒，在个体精神层面做到文化出埃及，早日跃迁到现代文明的状态。让我们开始吧。丑陋的中国人。本文是博洋于1984年9月24日在美国爱荷华大学的讲词，吕嘉行记录。多少年以来，我一直想写一本书，叫《丑陋的中国人》。我记得美国有一本《丑陋的美国人》，写出来之后，美国国务院拿来作为他们行动的参考。日本人也写了一本《丑陋的日本人》，作者是驻阿根廷的大使，他阁下却被撤职。这大概就是东方和西方的不同。中国比起日本好像又差一级。假定我把这本书写出来的话，可能要麻烦各位去监狱给我送饭，所以我始终没有写。但是我一直想找个机会把它做一个口头报告，请教于全国各阶层朋友。不过做一个口头报告也不简单。在台北请我讲演的人一听说要讲这个题目，就立刻不请我了。所以今天是我有生以来第一次用丑陋的中国人讲演，我感到非常高兴，感谢各位给我这个机会。有一次，台中东海大学请我演讲，我告诉他们这个题目，我问同学会会长会不会有问题，他说怎么会有问题？我对他说，你去训导处打听一下，因为我这个人本来就被当作问题人物，又讲一个问题题目，那可是双料。跟训导处谈过之后，他打电话到台北来说，问题是没有的，不过题目是不是可以改一改？训导处认为题目难听，接着把他拟定的一个很长的冠冕堂皇的题目告诉我。他问同意不同意？我说当然不同意，不过你一定要改，只好就改。那是我第一次讲有关丑陋的中国人。我对他说，希望我讲的时候能做个录音，以后我就可以把它改写成一篇文章。他慷慨承诺，结果讲过之后把录音带寄来，只有开头的几句话，以后的部分就没有了声音。今年我65岁，台北的朋友在3月7日给我做了一个生日。我对他们说，我活了65岁，全是艰难的岁月。我的意思是，不仅仅我个人艰难，而是所有的中国人都艰难。在座的朋友都很年轻，尤其是来自台湾的朋友，多数拥有富裕的经济环境。同你们谈艰难，你们既不爱听，也不相信，更不了解。我所谈的艰难，不是个人问题，也不是政治问题，而是超出个人之外的，超出政治层面的整个中国人问题。不仅仅是一个人经历了患难，不仅仅是我这一代经历了患难。假使我们对这个患难没有了解，对这个有毒素的文化没有了解，那么我们的灾祸还会再度发生，永远无尽无期。在泰国考伊兰难民营中的难民，90%是从越南、柬埔寨、辽国被驱逐出来的中国人。在这里解释一下，这里我们所讲的中国人并不是国籍的意思，而是指血统或文化。有一位中国文化大学华侨研究所的女学生，是派到泰国为难民服务的服务团中的一员。到了那里几天之后，不能忍受，哭着回来。她说，那种惨状我看不下去。后来我到了泰国，发现中国难民的处境使人落泪。比如说，中国人不可以有私有财产，而且不能有商业行为。假使你的衣服破了，邻居太太替你缝2针，你给她半碗米作为回报，这就是商业行为。然后泰国士兵就会逼着那位太太全身脱光，走到裁判所，问他，你为什么做这种违法的事情？这只是一件很轻微的侮辱。我除了难过和愤怒之外，只有一个感慨，
中国人造了什么孽？为什么受到这种待遇？前年，我同我太太从巴黎的地下铁出来，看到一个卖首饰的摊位，卖主是一个东方面孔的中年妇女。我同我太太一面挑一面讲，卖主忽然用中国话向我们解释，我们觉得很亲切，问他：你怎么会讲中国话？他说：我是中国人，从越南逃出来的，他就住在考伊兰难民营。一边说一边呜咽，我只好安慰他，至少现在还好，没有挨饿。在告辞转身时，听到他叹了一口气，哎，做一个中国人好羞愧。我对这一声叹息一生不忘。19世纪的南洋群岛就是现在的东南亚，那时还是英国和荷兰的属地。有一个英国驻马来西亚的专员说，做19世纪的中国人是一个灾难，因为他看到中国人在南洋群岛像猪仔一样无知无识，自生自灭，而且随时会受到屠杀。我觉得20世纪的中国人比19世纪的中国人灾难更大。最使我们痛苦的是，100年来中国人的每一个盼望几乎全部归于幻灭。来了一个盼望，以为中国会从此好起来，结果不但使我们失望，反而更坏。再来一个盼望，而又是一个幻灭，又是一个失望，又是一个更坏，一而再，再而三。民族固然是长远的，个人的生命却是有限。人生能有几个大的盼望？人生能有几个大的理想，经得起破灭？展望前途，到底是光明的还是不光明的，真是一言难尽。4年前，我在纽约讲演，讲到感慨的地方，一个人站起来说，你从台湾来，应该告诉我们希望，应该鼓舞我们民心，想不到你却打击我们。一个人当然需要鼓励，问题是鼓励起来之后怎么办？我从小就受到鼓励，5、6岁的时候，大人就对我说，中国的前途就看你们这一代了。我想我的责任太大，负担不起。后来我告诉我的儿子，中国的前途就看你们这一代了。现在儿子又告诉孙子，中国的前途就看你们这一代了。一代复一代，一代何其多，到哪一代才能好起来？在中国广大的大陆上，反右之后，接着又来一个文化大革命，天翻地覆。自人类有历史以来，还没有遇到过这么大的一场人造浩劫。不仅是生命的损失，最大的损失是对人性的摧残和对高贵品德的摧残。人如果离开了人性和高贵的品德，就跟禽兽毫无区别。10年浩劫使许多人都成了禽兽，这样一个民族质量堕落到这种地步，怎么能够站得起来？在马来西亚，华人占30%几。有次我去博物馆参观，里面有马来文，有英文，就是没有华文。这不是说有华文就好，没有华文就不好，那是另外一个问题。这个现象一方面说明马来人的心胸不够宽广，另一方面也说明华人没有力量，没有地位，没有受到尊重。泰国的华人说，我们掌握了泰国稻米的命脉，不要自己安慰自己，一个法令下来，你什么都没有了。现在大家谈论最多的是香港。任何一个国家，它的土地被外国人抢走都是一种羞耻，等到收复它的时候，就像失去的孩子一样回到母亲的怀抱，双方都非常欢喜。各位都知道，法国将阿尔萨斯、洛林2个省割让给德国的事情，当他们丧失的时候是多么的痛苦，他们回归的时候又是多么快乐。可我们的香港一听说要回归祖国，立刻吓得魂飞魄散，这是怎么一回事？至于我们在台湾，有些台湾省籍的青年和有些外省籍的青年主张台湾独立。想当年30年前，当台湾回归祖国的时候，大家高兴得如痴如狂，真是像一个迷路的孩子回到母亲的怀抱一样。30年后，为什么产生了要离家出走的想法？塞浦路斯一边是土耳其人，一边是希腊人，根本是两码子事，言语不一样，种族不一样，宗教不一样，什么都不一样。土耳其人可以这样做，而我们同一个血统，同一个长相，同一个祖先，同一种文化，同一种文字，同一种语言，
只不过住的地域不同而已，怎么会有这种现象？这种种事情使得作为一个中国人不但艰难，而且羞辱、痛苦。就是身在美国的中国人，你不晓得他是怎么一回事，左、右、中、独、中偏左、左偏中、中偏右、右偏中等等，简直没有共同语言，互相把对方当作杀父之仇。这算是一个什么样的民族？这算是一个什么样的国家？历史上没有一个国家像中国那么历史悠久，没有一个国家有我们这样一脉相承的文化，而且这个文化曾经达到过高度的文明。现在的希腊人跟从前的希腊人无关，现在的埃及人跟从前的埃及人无关，而现在的中国人却是古中国人的后裔。为什么这样一个庞大的国家，这样一个庞大的民族，落到今天这种丑陋的地步？不但受外国人欺负，更受自己人欺负，受暴君、暴官、暴民的欺负。有时候我在外国公园里停一下，看到外国小孩，他们是那么快乐，我从内心产生羡慕。他们没有负担，他们的前途坦荡，心理健康，充满欢愉。我们台湾的孩子到学校去念书，戴上近视眼镜，为了应付功课的压力，六亲不认。他母亲昏倒在地，他去扶他，母亲悲怆地喊：我死了算了，管我干什么？你用功吧，你用功吧。在这里加一句，在今天的中国，比这种情景变态几十倍。好，继续回到这本书。我太太在教书的时候，偶尔谈到题外做人的话，学生马上就抗议：我们不要学做人，我们要学应付考试。再看大陆上的一些孩子，从小就要斗，就要欺诈，就要练习出卖朋友、同事，就要满口谎言，多可怕的教育！我们要靠下一代，下一代却是这种样子。我在台湾30多年，写小说10年，写杂文10年，坐牢10年，现在将是写历史10年，平均分配。为什么我不写小说了？我觉得写小说比较间接，要透过一个形式、一些人物，所以我改写杂文。杂文像匕首一样，可以直接插入罪恶的心脏。杂文就好像一个人坐在司机的旁边，一直提醒司机：你已经开错了，应该左转，应该右转，应该靠边走，不应该在双黄线超车，前面有桥，应该放缓油门，前面有一个十字路口，有红灯等等，不停地提醒，不停地叫，叫多了以后就被关进大牢。掌握权柄的人认为，只要没人指出他的错误，他就永远没有错误。我自己在牢房里沉思，我为什么坐牢？我犯了什么罪？犯了什么法？出狱之后，我更不断地检讨，像我这样的遭遇，是不是一个变态的特殊的例子？我到爱荷华，正是和大陆的作家在一起，这时我发现，像我这种人，上帝注定要我坐牢，不在台湾坐牢，就在大陆坐牢。他们同我讲，你这个脾气，到不了红卫兵，到不了文化大革命，反右就把你反掉了。为什么一个中国人稍微胆大心粗一点，稍微讲一点点实话，就要遭到这种命运？我遇到很多在大陆坐过牢的人，我问他们，你为什么坐牢？他们说，讲了几句实话，就是这样。为什么讲了几句实话，就会遭到这样的命运？我认为这不是个人的问题，而是中国文化的问题。前几天，有位从北京来的全国作家协会的党书记，我同他谈，把我气得讲不出话来。我觉得我吵架还蛮有本领，可是那一次真把我一棍子打闷了。但不能怪他，甚至于在台北关我的特务都不能责备。换了各位，在那个环境之中，纳入那种轨道之后，也可能会有那样的反应。因为你觉得做的是对的，我也会那样做，因为我认为我做的是对的，甚至可能比他们更坏。常听到有人说，你的前途掌握在自己手里。我年纪大了之后，觉得这话很有问题。事实上是，一半掌握在自己手中，一半掌握在别人之手。一个人生活在世上，就好像水泥搅拌器里的石子一样，运转起来之后，身不由己，使我们感觉到，不是某一个人的问题，而是社会问题，而是文化问题。耶稣临死的时候说，宽容他们，他们做的他们不知道。
年轻的时候读这句话，觉得稀松平常，长大之后也觉得这句话没有力量。但是到了我现在这个年龄，才发现这句话多么深奥，多么痛心，使我想到我们中国人成了今天这个样子。我们的丑陋来自于我们不知道我们丑陋。我到爱荷华，因为中华民国和美国没有邦交，我们夫妇的经费是由爱荷华大学出一半，再由私人捐助一半。捐助一半的是爱荷华燕京饭店老板，一位从没有回过中国的中国人裴朱章先生。我们从前没见过面，捐了一个这么大的数目，使我感动。他和我谈话，他说，我在没有看到你的书之前，我觉得中国人了不起，看了你的书之后，才觉得不是那么一回事。所以说，我想请你当面指教。裴朱章先生在发现我们文化有问题后，深思到是不是我们中国人的质量有问题。我第一次出国时，孙观汉先生跟我说，你回国之后不准讲一句话，哎，中国人到哪里都是中国人。我说好，我不讲。回国之后，他问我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说，还是不准讲的那句话，中国人到哪里都是中国人。他希望我不要讲这句话，是他希望中国人经过若干年后有所改变。想不到并没有改变，是不是我们中国人的质量真的有了问题？是不是上帝造我们中国人的时候，就赋给我们一个丑陋的内心？我想不应是质量问题，这不是自我安慰。中国人可是世界上最聪明的民族之一，在美国各大学考前几名的往往是中国人。许多大科学家，包括中国原子科学之父孙观汉先生、诺贝尔奖得主杨振宁、李政道先生，都是第一流的头脑。中国人并不是质量不好，中国人的质量足可以使中国走到一个很健康、很快乐的境界。我们有资格做到这一点，我们有理由相信中国会成为一个很好的国家。但我们不必整天要我们的国家强大。国家不强大有什么关系？只要人民幸福，在人民幸福了之后，再去追求强大不迟。我想我们中国人有高贵的质量，但是为什么几百年以来始终不能使中国人脱离苦难？什么原因？我想冒昧地提出一个综合性的答案，那就是中国传统文化中有一种滤过性病毒，使我们子子孙孙受了感染，到今天都不能痊愈。有人说自己不争气，却怪祖先。这话有一个大漏洞。记得易卜生有一出名剧《群鬼》，有梅毒的父母生出个梅毒的儿子，每次儿子病发的时候都要吃药。有一次，儿子愤怒地说，我不要这个药，我宁愿死。你看你给我一个什么样的身体？这能怪他而不怪他的父母？我们不是怪我们的父母，我们不是怪我们的祖先。假定我们要怪的话，我们要怪我们的祖先给我们留下什么样的文化。这么一个庞大的国度，拥有全世界1/4人口的一个庞大民族，却陷入贫困、愚昧、斗争、血腥等等的流沙之中，难以自拔。我看到别的国家里的人与人之间的相处，心里充满了羡慕。这样的一个传统文化产生了现在这样的一个现象，使我们中国人具备了很多种可怕的特征。最明显的特征之一就是脏、乱、吵。台北曾经一度反脏乱，结果反了几天也不再反了。我们的厨房脏乱，我们的家庭脏乱，有很多地方中国人一去，别人就搬走了。我有一个小朋友，国立政治大学毕业的，嫁给一个法国人，住在巴黎。许多朋友到欧洲旅行都在他家打过地铺。他跟我说，他住的那栋楼里，法国人都搬走了，东方人都搬来了。东方人的意思有时候指整个东方，有时候专指中国人。我听了很难过，可是随便看看，到处是冰淇淋盒子、拖鞋，小孩子到处跑，到处乱画，空气里有潮湿的霉味。我问，你们不能弄干净吗？他说不能。不但外国人觉得我们脏，我们乱，经过这样提醒之后，我们自己也觉得我们脏，我们乱。至于吵，中国人的嗓门之大，真是天下无双。由于广东老乡的嗓门最为叫座。有个发生在美国的笑话，两个广东人在那里讲悄悄话，美国人认为他们就要打架，
即拨电话报案。警察来了，问他们在干什么，他们说我们正在耳语。为什么中国人声音大？因为没有安全感，所以中国人嗓门特高，觉得声音大就是有理，只要声音大嗓门高，理都跑到我这里来了，要不然我怎么会那么气愤？我想这几点足够使中国人的形象受到破坏，使我们的内心不能平安。因为吵、脏、乱自然会影响内心，窗明几净和又脏又乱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世界。至于中国人的窝里斗，可是天下闻名的中国人的重要特性。每一个单独的日本人看起来都像一条猪，可3个日本人加起来就是一条龙。日本人的团队精神使日本所向无敌，中国人打仗打不过日本人，做生意也做不过日本人。就在台北，3个日本人做生意，好，这次是你的，下次是我的。中国人做生意就显现出中国人的丑陋程度，你卖50，我卖40，你卖30，我卖20。所以说每一个中国人都是一条龙。中国人讲起话来头头是道，上可以把太阳一口气吹灭，下可以治国平天下。中国人在单独一个位置上，比如在研究室里，在考场上，在不需要有人际关系的情况下，他可以有了不起的发展。但是3个中国人加在一起，也就是3条龙加在一起，就蜕变成了一条猪，一条虫，甚至连虫都不如。因为中国人最拿手的是内斗，有中国人的地方就有内斗。中国人永远不团结，似乎中国人身上缺少团结的细胞，所以外国人批评中国人不知道团结。我只好说，你知道中国人不团结是什么意思？是上帝的意思。因为中国有10亿人口，团结起来万众一心，你受得了？是上帝可怜你们，才教中国人不团结。我一面讲，一面痛彻心腑。中国人不但不团结，反而有不团结的充分理由。每一个人都可以把这个理由写成一本书。各位在美国看得最清楚，最好的标本就在眼前。任何一个华人社会至少分成365派，互相都想把对方置于死地。中国有一句话，一个和尚担水吃，2个和尚抬水吃，3个和尚没水吃。人多有什么用？中国人在内心上根本就不了解合作的重要性，可是你说他不了解，他可以写一本团结重要的书给你看看。我上次在1981年来美国，住在一个在大学教书的朋友家里，谈得头头是道，天文地理，怎么样救国等等。第二天我说我要到张三那儿去一下，他一听是张三，就眼冒不屑的火光。我说你送我去一下吧，他说我不送，你自己去好了。都在美国学校教书，都是从一个家乡来的，竟不能互相容忍，那还讲什么理性？所以中国人的窝里斗是一项严重的特征。各位在美国更容易体会到这一点。凡是整中国人最厉害的，不是外国人，而是中国人。凡是出卖中国人的，也不是外国人，而是中国人。凡是陷害中国人的，不是外国人，而是中国人。在马来西亚就有这样的一个故事，有一个朋友住在那里开矿，一下子被告了，告得很严重。追查之下，告他的原来是个老朋友，一块从中国来的，在一起打天下的。朋友质问他怎么做出这种下流的事。那人说，一块打天下是一块打天下，你现在住在高楼大厦，我现在搞得没办法，我不告你告谁？所以搞中国人的还是中国人。比如说在美国这么大的一个国度，沧海一粟，怎么会有人知道你是非法入境？有人告你吗？谁告你？就是你身边的朋友，就是中国人告你。有许多朋友同我说，如果顶头上司是中国人时，你可要特别注意，特别小心。他不但不会提升你，裁员时还会先开除你，因为他要表示他大公无私。所以我们怎么能给犹太人比？我常听人说，我们同犹太人一样那么勤劳。我觉得这话应该分2部分来讲，一个是中国人的勤劳美德在大陆已经被四人帮整个破坏，几千年下来，中国唯一最重要的勤劳美德现在已经不存在。第二，我们拿什么来给犹太人比？像报纸上说的，以色列国会里吵起来了，不得了了，3个人有3个意见，但是却故意抹杀一件事情，
一旦决定了之后，却是一个方向。虽然吵得一塌糊涂，外面还在打仗，敌人四面包围，仍照旧举行选举。各位都明白，选举的意义是必须有一个反对党，没有反对党的选举不过是一台三流的野台戏。在我们中国，3个人同样有3个意见，可是跟以色列不一样的是，中国人在决定了之后却是3个方向。好比说今天有人提议到纽约，有人提议到旧金山，表决定到纽约。如果是以色列人，他们会去纽约；如果是中国人，你们去纽约，我有我的自由，我还是去旧金山。我在英国影片中看见一些小孩子在争，有的要爬树，有的要游泳，闹了一阵子之后决定表决通过爬树，于是大家都去爬树。我对这个行为有深刻的印象，因为民主不是形式，而是生活的一部分。我们的民主是以示民主，投票的时候大官还要照个相，表示他降贵与尊。民主并没有成为他生活的一部分，只成为他表演的一部分。中国人的不能团结，中国人的窝里斗，是中国人的劣根性。这不是中国人的质量不够好，而是中国的文化中有滤过性的病毒，使我们到时候非显现出来不可，使我们的行为不能自我控制。明明知道这是窝里斗，还是要窝里斗。锅砸了大家都吃不成饭，天塌下来有个子高的可以顶着。因为这种窝里斗的哲学，使我们中国人产生了一种很特殊的行为，那就是死不认错。各位有没有听到中国人认过错？假如你听到中国人说这件事我错了，你就应该为我们的国家民族额手称庆。在这里加一句，我喜欢看欧美的电影，尤其是动作片、战争片、罪案片。比如欧美罪案类电影中，一个小分队合作抢银行，成功之后，小分队成员大多数能做到按计划钱分赃，然后成功躲避警察的追捕，然后引入生活，如电影《十一罗汉》等等。而中国罪案类电影几乎时时处处充满了算计和背叛，很少有成功的。当然，这也许和中国的电影审查制度有关，也许和电影的审查制度无关。因为看看生活中的朋友合伙做生意，也是大多数窝里斗和不团结。好，继续回到这本书。我女儿小的时候，有一次我打了她，结果是我错怪了她，她哭得很厉害，我心里很难过。我觉得她是幼小无助的，她只能靠父母，而父母突然翻脸，是多么可怕的一件事。我抱起她来，我说对不起，爸爸错了，爸爸错了，我保证以后不再犯。好女儿，原谅爸爸。她很久很久以后才不哭。这件事情过去之后，我心里一直很痛苦，但是我又感到无限骄傲，因为我向我的女儿承认自己错误。中国人不习惯认错，反而有1万个理由掩盖自己的错误。有一句俗话，闭门思过，思谁的过？思对方的过。我教书的时候，学生写周记，检讨一周的行为，检讨的结果是，今天我被某某骗了，骗我的那个人，我对他这么好那么好，只因为我太忠厚。看了对方的检讨，也是说他自己太忠厚。每个人的检讨都觉得自己太忠厚，那么谁不忠厚呢？不能够认错，是因为中国人丧失了认错的能力。我们虽然不认错，错还是存在，并不是不认错就没有错。为了掩饰一个错，中国人就不得不用很大的力气再制造更多的错，来证明第一个错并不是错。所以说，中国人喜欢讲大话，喜欢讲空话，喜欢讲假话，喜欢讲谎话，更喜欢讲毒话，也就是恶毒的话，不断夸张我们中华民族大汉天生，不断夸张中国传统文化可以弘扬世界。因为不能兑现的缘故，全都是大话空话。我不再举假话谎话的例子，但中国人的毒话却十分突出，连闺房之内都跟外国人不同。外国夫妻昵称蜜糖 darling， 中国人却冒出杀千刀的。一旦涉及政治立场或争权夺利的场合，毒话就更无限上纲，使人觉得中国人为什么这么恶毒下流。我有位写武侠小说的朋友，后来改行做生意，有次碰到他，问他做生意可发了财，他说发什么财，现在就要上吊。我问他为什么赔了，他说
你不晓得，和商人在一起，同他讲了半天，你还是不知道他主要的意思是什么。很多外国朋友对我说，和中国人交往很难，说了半天不晓得他心里什么想法。我说，这有什么稀奇？不要说你们洋人，就中国人和中国人来往，都不知道对方心里想的什么，要察言观色，拐弯抹角。问他说，吃过饭没有？他说吃了，其实没有吃，肚子还在叫。比如说选举，洋人的作风是，我觉得我合适，请大家选我。中国人却是诸葛亮似的，即令有人请他，他也一再推辞，哎，我不行啊，我哪里够资格？其实你不请他的话，他恨你一辈子。好比这次请我讲演，我说不行吧，我不善于讲话呀。可是真不请我的话，说不定以后台北见面，我会费一块砖头报你不请我之仇。一个民族如果都是这样，会使我们的错误永远不能改正，往往用10个错误来掩饰1个错误，再用100个错误来掩饰10个错误。有一次我去台中看一位英国教授，有一位也在那个大学教书的老朋友跑来看我，他说晚上到我那儿去吃饭。我说对不起，我还有约。他说不行，一定要来。我说好吧，到时候再说。他说一定来，再见。我们中国人心里有数，可是洋人不明白。办完事之后，到了吃晚饭的时候，我说我要回去了。英国教授说，哎，你刚才不是和某教授约好了的吗？要到他家去啊。我说哪有这回事？他说他一定把饭煮好了等你。外国人就不懂得中国人这种心口不一的这一套。这种种情形使中国人生下来就有很沉重的负担，每天都要去揣摩别人的意思。如果是平辈朋友还没有关系，如果他有权势，如果他是大官，如果他有钱，而你又必须跟他接近，你就要时时刻刻琢磨他到底在想什么，这些都是精神浪费。所以说有句俗话，在中国做事容易，做人难。做人就是软件文化，各位在国外住久了，回国之后就会体会到这句话的压力。做事容易，2+2就是4，可是做人就难了。2+2可能是5，可能是1，可能是853。你以为你讲了实话，别人以为你是公鸡，你难道要颠覆政府呀？这是一个严重的课题，使我们永远在一些大话、空话、假话、谎话、毒话中打转。我有一个最大的本领，开任何会议时，我都可以坐在那里睡觉，睡醒一觉后，会也就结束。为什么呢？开会时大家讲的都是连他自己都不相信的话，听不听都一样。不止台湾如此，大陆中国尤其严重。今年也就是1984年，参加国际写作计划的一位大陆著名女作家慎荣，写了一篇小说《真真假假》，推荐给各位，务请拜读。环境使我们说谎，使我们不能诚实。我们至少应该觉得坏事是一件坏事，一旦坏事被我们认为是一件荣耀的事，认为是无所谓的事的话，这个民族的软件文化就开始下降。好比说偷东西被认为是无所谓的事，不是不光荣的事，甚至是光荣的事，这就造成一个危机。而我们中国人正面对这个危机。在这里加一句，中国的很多企业都是直接抄袭和盗窃国外企业的技术甚至外观设计，不以为耻反以为荣，还大肆宣传致敬某某，真是不要脸。好，继续回到这本书。因为中国人不断地掩饰自己的错误，不断地讲大话、空话、假话、谎话、毒话，中国人的心灵虽完全封闭，不能开阔。中国的面积这么大，文化这么久远，泱泱大国，中国人应该有一个什么样的心胸？应该是泱泱大国的心胸。可是我们泱泱大国民的心胸只能在书上看到，只能在电视上看到。你们看到过哪一个中国人有泱泱大国民的胸襟？只要瞪他一眼，马上动刀子。你和他意见不同，试一试。洋人可以打一架之后回来握握手，中国人打一架，可是100年的仇恨，3代都报不完的仇恨。为什么我们缺少海洋般的包容性？没有包容性的性格，如此这般狭窄的心胸，造成中国人2个极端，不够平衡。一方面是绝对的自卑，一方面是绝对的自傲。自卑的时候成了奴才，自傲的时候成了主人，独独的没有自尊。自卑的时候觉得自己是团狗屎，
和权势走得越近，脸上的笑容越多。自傲的时候，觉得其他人都是狗屎，不屑一顾，变成了一种人格分裂的奇异动物。在中国要创造一个奇迹很容易，一下子就会展现出使人惊异的成绩。但是要保持这个奇迹，中国人却缺少这种能力。一个人稍微有一点点可怜的成就，于是耳朵就不灵光了，眼睛也花了，路也不会走了，因为他开始发烧。写了2篇文章就成了一个作家，拍了2部电影就成了电影明星，当了2年有点小权的官就成了人民的救星，到美国来念了2年书就成了专家学人。这些都是自我膨胀。台湾曾经出过一个车祸，国立台湾师范大学的毕业生出去旅行，车长小姐说，我们这位司机先生是天下一流的司机，英俊年轻。那位司机先生立刻放开方向盘，向大家拱手致意。这就是自我膨胀。他认为他技术高明，使他以为虽不扶方向盘照样可以开车。若干年前看过一部电影，有一次罗马皇帝请了一个人来表演飞翔，这个人自己做了一对翅膀，当他上塔之前展示给大家看，全场掌声雷动，他一下子膨胀到不能克制，觉得伟大起来，认为不要这对翅膀照样可以飞，接着就顺着梯子往上爬。他太太拉他说，没有这个东西是不能飞的，你怎么可以这个样子？他说，你懂什么？他太太追他，他就用脚踩他太太的手。他到了塔上后，把盖子一盖，伟大加3级，再往下一跳，扑通一声就没有了。观众大发脾气，我们出钱是看飞的，不是看摔死人的，叫他太太飞。他太太凄凉地对她丈夫在天之灵说，你膨胀的结果是害了你自己，也害了你的妻子。中国人是天下最容易膨胀的民族。为什么容易膨胀？因为中国人气小易盈，见识太少，心胸太窄，稍微有一点气候，就认为天地虽大，已装他不下。假如只有几个人如此，还没有关系。假使全民族或是大多数，或者是较多数的中国人都如此的话，就形成了民族的危机。中国人似乎永远没有自尊，以至于中国人很难有平等观念。你如果不是我的主人，我便是你的主人。这种情形影响到个人心态的封闭，死不认错，可是又不断有错，以致使我们中国人产生一种神经质的恐惧。举一个例子来说明，台北有个朋友，有一次害了疾病，被抬到中心诊所，插了一身管子，把他给救活了。2、3天之后，他的家人觉得中心诊所费用较贵，预备转到荣民总医院。他就跟医生去讲，医生一听之下大发雷霆，说我好不容易把他的命救回来，现在要转院啊。于是不由分说把管子全部拔下，病人几乎死掉。朋友向我谈起这件事时，既悲又愤。我向他说，你把那医生的名字告诉我，我写文章揭发他。他大吃一惊地说，你这个人太冲动好事，早知道不跟你讲。我听了气得发疯。我说，你怕什么？他不过是个医生而已，你在生病时不找他便是了，难道他能到你家报复不可？再说，他如果要对付的话，也只能对付我，不会对付你。是我写的，我都不怕，你怕什么？他说，你是亡命之徒。我觉得我应该受到赞扬的，反而受到他的奚落。我想这不是他一个人的问题，他是我很好的朋友，人也很好。他讲这些话是因为他爱护我，不愿意我去闯祸。然而这正是神经质的恐惧，这个也怕，那个也怕。记得我第一次到美国来，纽约发生了一次抢劫案，是一个中国人被抢，捉到强盗后，他不敢去指认，每个人都恐惧得不得了，不晓得什么是自己的权利，也不晓得保护自己的权利。每遇到一件事情发生，总是一句话，算了算了，算了算了4个字，不知害死了多少中国人，使我们民族的元气受到挫伤。我假如是一个外国人，或者我假如是一个暴君，对这样一个民族，如果不去虐待他的话，真是天理不容。这种神经质的恐惧是培养暴君、暴官最好的温床，所以中国的暴君、暴官永远不会绝迹。中国传统文化里，各位在《资治通鉴》里可以看到，一再强调明哲保身，暴君、
报官最喜欢最欣赏的就是人民明哲保身，所以中国人就越来越堕落萎缩。中国文化在春秋战国时代是最灿烂的时代，但是从那个时代之后，中国文化就被儒家所控制。到了东汉，政府有个规定，每一个知识分子的发言、辩论、写文章都不能超出他老师告诉他的范围，这叫做师承。如果超出师承，不但学说不能成立，而且还违反法条。这样下来之后，把中国知识分子的想象力和思考力全都扼杀僵化，就像用塑料口袋往大脑上一套，滴水不进。一位朋友说，怎么没有思考力？我看报还会发牢骚。思考是多方面的事，一件事不仅有一面，不仅有两面，甚至有很多面。孙观汉先生常用一个例子，有一个球，一半白一半黑，看到白的那边的人说它是个白球，另一边的人则说它是个黑球。他们都没有错，错在没有跑到另一边去看，而跑到另一边看需要想象力和思考力。当我们思考问题时，应该是多方面的。有一则美国的小幽默，一位气象学系老师举行考试，给学生一个气压计，叫他用气压计量出楼房的高度，意思当然是指用气压测量高度，但那位学生却用很多不同方法，偏偏不用气压。老师很生气，就给他不及格。学生控诉到校方委员会，委员会问他为什么要那么回答，他说，老师要我用那个气压计来量楼有多高，他并没有说一定要用气压，我当然可以用我认为最简单的方法。委员会的人问他，除了那些方法之外，还有没有其他的方法？学生说，还有很多，我可以用绳子把气压计从楼上掉下来，再量绳子，就知道楼有多高了。还有没有别的方法？学生说，还有，我可以找到这栋楼房的管理员，把这个气压计送给他，让他告诉我这个楼有多高。这个学生并不是邪门，他所显示的意义就是一种想象力和思考力，常使浆糊脑筋吓死。还有一种买西瓜学，老板对伙计说，你一出门往西走，第一道桥那里就有卖西瓜的，你给我买2斤西瓜。伙计一出门往西走，没有看见桥，也没有卖西瓜的，于是就空手回来。老板骂他混蛋，没有头脑。他说，东边有卖的。老板问他，你为什么不到东边去？他说，你没叫我去。老板又骂他混蛋。其实老板觉得这个伙计老实，服从性强，没有思考能力，才是真正的安全可靠。假如伙计出去一看，西边没有，东边有，就去买了，瓜又便宜又甜。回去之后，老板会夸奖他说，你太聪明了，了不起，做人真应该如此，我很需要你。其实老板觉得这个家伙靠不住，会胡思乱想。各位，有思考能力的奴隶最危险，主子对这种奴隶不是杀掉就是赶走。这种文化之下孕育出来的人，怎能独立思考？因为我们没有独立思考训练，也恐惧独立思考，所以中国人也缺乏鉴赏能力，什么都是和稀泥，没有是非，没有标准。中国到今天这个地步，应该在文化里找出原因。这个文化自从孔丘先生之后，4000年间没有出过一个思想家，所有认识字的人都在那里批注孔丘的学说，或批注孔丘门徒的学说，自己没有独立的意见。因为我们的文化不允许这样做，所以只好在这潭死水里求生存。这个潭，这个死水，就是中国文化的酱缸。酱缸发臭，使中国人变得丑陋，就是由于这个酱缸深不可测，以致许多问题无法用自己的思考来解决，只好用其他人的思考来领导。这样的死水，这样的酱缸，即使是水蜜桃丢进去，也会变成干屎橛。外来的东西一到中国就变质了。别人有民主，我们也有民主。我们的民主是，你是民，我是主。别人有法治，我们也有法治。别人有自由，我们也有自由。你有什么，我就有什么。你有斑马线，我也有斑马线。当然，我们的斑马线是用来引诱你被车子压死的。要想改变我们中国人的丑陋形象，只有从现在开始，每个人都想办法把自己培养成鉴赏家。
我们虽然不会演戏，却要会看戏。不会看戏的看热闹，会看戏的看门道。鉴赏家本身就是一个了不起的成就。我记得刚到台湾的时候，有一个朋友收集了很多贝多芬的唱片，有7、8套。我请求他送一套或卖一套给我，他当场拒绝，因为每一套都有不同的指挥和乐队演奏，并不一样。我听了很惭愧，他就是一个鉴赏家。上一次美国总统竞选的时候，我们看到候选人的辩论从不揭露对方的隐私，因为这样做，选民会觉得你水平不够，丧失选票。中国人的做法就不一样，不但专门揭露隐私，而且制造隐私，用于恶毒。什么样的土壤长什么样的草，什么样的社会就会产生什么样的人。人民一定要自己够水平，人民自己如果不够水平，还去怪谁？对一个不值得尊敬的人，我们却直着脖子喊他万岁，那你能怪他骑到你头上？拿钱买选票这种事情使人痛心。选民在排着队选举，一看到人在付钱买选票，有人就问，怎么不给我钱买我的票啊？这个人还配实行民主？民主是要自己争取的，不能靠别人赏赐。现在常有人讲政府放宽多了，这是很可怕的事情。自由权利是我们的，你付给我，我有；你不付给我，我也有。我们如果有鉴赏能力，就一定要争取选举，严格选择对象。我们没有鉴赏的能力，连美女和麻子脸都分不出，能够怪谁？好比说画画，假使我博洋画了毕加索的假画，有人看到说这真好，花50万美金买下来了。请问你买了假画能怪谁？是你瞎了眼，是你没有鉴赏能力。可是在这种情况之下，真的毕加索的画就不会有人买下，假画出笼，真画家只好饿死。买了假画不能怪别人，只能怪自己。就好像有一个人请来了一个裁缝师傅修他的门，结果把门装颠倒了。主人说你瞎了眼，裁缝师傅说谁瞎了眼？瞎了眼才找错人。这个故事我们要再三沉思。没有鉴赏能力，就好像是瞎了眼的主人。中国人有那么多的丑陋面，只有中国人才能改造中国人。但是外国人有义务帮助我们，不是经济帮助，而是文化帮助。因为中国船太大，人太多，沉下去之后会把别人也拖下漩涡淹死。在座的美国朋友，请接受我们伸出的双手。最后一点，我的感想是，我们中国人口太多，仅10亿张大的口，连喜马拉雅都能吞进去。使我们想到中国人的苦难是多方面的，必须每一个人都要觉醒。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成为一个好的鉴赏家，我们就能鉴赏自己，鉴赏朋友，鉴赏国家领导人物。这是中国人目前该走的一条路，也是唯一的一条路。谢谢。原载1984年11月15日香港百姓半月刊，12月1日纽约台湾与世界杂志，12月8日台北自立晚报，12月23日洛杉矶论坛报。好，今天的读书分享暂时到这里。今天我们读了丑陋的中国人这一章节，期待在下一次的读书分享中与你再相逢。